机近期频频扰台，国军全员待命，对于中国破坏区域稳定，国防部寸土不让。北京当局应该要要求解放军有所节制。近期的骚扰行动已经引起台湾人民的反感，不要再当麻烦的制造者。不过现在周刊却指出，国防部前副部长张哲平也遭到共谍组织频繁接触，企图吸收，要求中国别再扰台，强调捍卫主权决心。但时任国防部副部长的张哲平却被爆出疑似涉入史上最大共谍案。国安单位搜证发现，中共从2012年起派人来台，不止做情搜工作，更吸收多名退役国军将领，其中关键人物就是共谍组织的谢姓负责人，原来还多次透过退役军官引荐与当时刚升中将的张哲平参叙，甚至还招待他的妻子到香港旅游。夸张的是，张哲平曾经和这名谢姓港商单独谈话，而且还不止一次收受礼物。不是所谓人家说人真是搞所谓的内斗，也不是我们国防部说去提去主动移送啊，我们都会予以配合。去年5月底，国军资通电军被爆出可能涉及其他泄密案件，被检方调查。张哲平出面澄清，如今自己却被爆出卷入共谍案。面对质疑，张哲平表示自己担任军人数十年，都严守廉政规范。国防部则是回应，有关中共相关单位意图接触国军高阶将领，国防部都有保密控管，否认有泄密的相关请示。